是你远眺未来的山岗。当你站上爱的高处，眼里充满着光亮。回去好好反省。终将离开山岗。叫你背公式，背公式，你都背到哪里去了？告诉我，像你们这种从小到大就很聪明的人，根本就不懂我们这种不会念书的人的痛苦。不要迷失方向。我是哪里做不对了吗？我做的每一件事情都是为了这个家。曾经我的脚步有你隐隐闪耀和陪伴，当我走向新的旅程，满心感恩不能忘。我终将张开翅膀，飞向更宽阔的远方。成长路不管多难，爱是我的行囊。加你一份就好了吗？好。欢迎光临。妈，宝娃，我进去把行李放下，就过来帮你。哎，不用啦，你先进去休息，我这里我忙就好了。没关系。小姐。谢谢光临，慢走，谢谢，下次再来。谢谢光临，谢谢，慢走，谢谢。姚小姐，我们下班先走了。今天辛苦你们了，这么晚回去小心点啊。再见，拜拜，拜拜。妈，你很累了吧？我来帮你按按肩膀。我还好，我看啊，你比我更累，忙了整个晚上都没看你坐下来休息。来，这边坐。餐厅忙起来就是这样啊，我不帮忙也不行。你爸爸打电话跟我说，你在太阳底下发传单，发得满头大汗的。还有，最近生意很好，他担心你太忙，没有时间休息跟吃饭。今天啊，他因为有聚会不能过来帮忙，还特别打电话叮咛我要过来帮你。我一听啊，就知道他是在心疼你。其实最近多亏爸来帮我，他几乎只要有空就会来餐厅帮忙。我觉得爸他越来越支持我了。妈，就是因为你和爸愿意做我的后盾，所以我也越做越起劲了。那是因为你对自己有信心，才能做出这么好的成果啊。没有啦，我在想是因为宣传单发挥了效果，所以走精致路线的火锅很受欢迎。最近回客率增加了，餐厅生意终于开始好转。我希望可以靠客人的好口碑，让餐厅生意越来越好。我还在想啊，过一阵子可以改变餐后的甜点。妈妈知道你很认真，但是不要把身体累坏了，知道吗？我知道，不好意思。不好
好意思，我们已经打烊了。我知道你们已经打烊了，但方不方便让我买一碗面或是一份简餐带走？但是都这么晚了，我们东西都收好了，厨师也下班了，可能没有办法让你买什么。你要不要到附近的夜市去看一看？我是买给我妈吃的，我妈她吃素，所以我一定要买素食。这一带又只有你们这一家素食餐厅。好，那没关系，不好意思打扰了。小姐，请你等一下，因为我们厨师已经下班了，所以没有办法出正常的餐点。可是如果你不介意的话，我可以煮一碗面让你外带。真的吗？如果这样子就太好了。可是我的手艺很家常，如果不好吃的话，你要多包涵哦。你千万不要这样说，你愿意这样帮我，我已经很感激你了。那请你稍等一下。你这边请坐一下，马上好。谢谢。娃娃，我们店都已经打烊了，你怎么还答应他呢？妈，你刚刚也听到啦，那个小姐说是要买给她妈妈吃的。我看她那么有孝心，总不忍心拒绝她嘛。而且我们有现成的锅底，把食材和面丢下去煮一煮就好啦。这对我而言啊，只是举手之劳，可是却解决了那个小姐的困难。现在这么晚了，要她去哪里买素食呢？总不能让老人家饿肚子啊。没想到你这么有心，竟然会替别人想这么多。我来帮你切点菜吧。小姐，真的很谢谢你耶，特地帮我煮这碗面，而且还算我那么便宜。其实这都只是我们店里剩下的一些锅底和食材，所以我也只能收你一些食材的工本费。其实我们店里有一些不错的餐点和面食，你下次早点来的话，就可以品尝到我们厨师的手艺喽。其实我在这附近的医院上班，最近因为上夜班都会到这么晚。晚上我怕我妈肚子会饿，所以都会买宵夜回去给她吃。不过你也知道，这一带没有什么人在卖素食，我本来很苦恼的，该怎么帮她准备宵夜。幸好真的有你帮忙帮我煮这一碗面。如果你妈妈不嫌弃我煮的口味，下次你下班都可以过来我们店里，我看看店里有剩什么食材，都帮你煮一煮带回去给你妈妈吃啊。真的吗？真的太谢谢你了。改天啊，我放假的时候一定带我妈来店吃饭，让她好好见见你。那我就先走喽。好，慢走哦。爸，不是已经打烊了吗？怎么还有客人呢？娃娃真的为了一个素昧平生的人这么做啊？是啊，这让我觉得很骄傲，也很惭愧。我惭愧我自己竟然没有替别人想这么多，但是我也很骄傲，娃娃比我还慈悲，还懂得付出。这孩子啊，真的是变了。以前是大家捧在手掌心的大小姐，钱都不当钱花。现在啊，还会精打细算店里的收入跟支出，而且他还放得下身段，跟店里的服务生还有厨师一起做事呢。看着他的改变，我真的觉得
我们家的娃娃长大了呢。啊，对了，妈最近还好吧？一切都很好啊，妈吃了医生开的药啊，病情也稳定了很多。不好意思，我在花莲忙，家里跟餐厅啊都要麻烦你哎。你别担心了，家里面有我都没问题啊。反而是你啊，一个人在花莲，自己要多照顾身体。我知道。各位老师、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哦，李敬德，都这么晚了，你还在念什么啊？赶快睡觉了啦！哎，你不要骂他啦。李敬德明天还有演讲比赛要比，让他练习啊。哎，李敬德，你继续练习。哦，谢谢你哦，我也加油。哎，李敬德，你明天要给大家好看哦，让别人知道大家班有个演讲高手。各位老师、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各位老师、各位同学，各位老师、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参加演讲比赛的同学，赶快进场喽，要开始喽！方老师，你怎么了？有什么事情吗？今天是国文演讲比赛，不知道我们班的李敬德表现得怎么样？应该还好吧？你不是说他现在讲话比较大声，也比较有信心了吗？但是这孩子啊，一上台就容易紧张。我看啊，我还是去看一下好了。李敬德，老师，演讲比赛结束了吗？还好吧，紧不紧张？老师，我讲得很顺，没有结巴。那有自信、大声的表达自己想说的话吗？有，老师我有，我尽力了。尽力就好。有没有得名啊？老师都很替你高兴。不要小看自己，人有无限的可能哦。不要小看自己，人有无限可能。老师，这句话我记住了，我一辈子都不会忘记的。谢谢老师。要继续加油哦。经过刚才的说明，相信各位家长都已经了解，在未来的日子呢，我对孩子们的教育重点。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，我们现在可以提出来讨论。李妈妈，你请说。我想趁这个机会，好好的谢谢方老师，因为我的小孩是个性是非常胆小又没有自信心，但是方老师还是指派他去参加学校的演讲比赛，他甚至还陪着孩子一起努力的练习。今天我来到学校，看到我的小孩，他变得不一样了，眼神变得更有自信。谢谢你，方老师，
真的是非常感谢你。哪里？这是李敬德自己肯下定决心，我呢只是陪在他身边当啦啦队，替他打气而已。别客气。但是我也有话要说。我儿子魏家勇在家里就是一个小霸王，平常谁的话他都不听的。可是自从他进了慈宗之后，虽然有给老师还有学校找了一点麻烦，可是呢，在方老师耐心的教导之下，我的儿子啊，现在不但是脾气还有个性都改变了好多。所以老师，我要在这里感谢你。那我还要告诉魏妈妈，魏家勇啊，现在还会关心别人哦，他会鼓励同学去参加比赛。以前呢，魏家勇是一个只想到自己的孩子，现在已经懂得为别人着想，这是值得高兴的事呢。谢谢。方老师，大家好。刚才听到2位学生家长所说的，我相信方老师在学生的人格教育上下了很大的功夫。可是我个人想提醒方老师，学生学业成绩的好坏，这才是我们学生家长最重视的一件事情。分数的高低，才能够呈现出成绩的好坏啊。所以我希望方老师能够在这方面也多下一点功夫。我们当然也很重视孩子在课业上的学习。我希望啊，是培养孩子可以自动自发，了解念书是为了他们自己，而不是为了父母跟老师。然后呢，在这个学习的过程当中，激发他们对学习的兴趣跟信心，找到学习奋斗的目标。我也会陪在每一个孩子的身边，关心他们学习中遇到的瓶颈，然后跟每一位家长保持联系。妈妈，你先坐着。好。等一下，我倒水给你喝。好。哇，好整齐哦。妈，给你喝。给我喝啊？你不渴吗？没关系啊，你先喝，因为美文老师教我们有好的东西要先给长辈啊，而且父母很辛苦，所以对父母要怀有感恩心。那这些都是你自己整理的啊？对啊，刚开始是很乱啊。可是美文老师一直叮咛我们要做一个对自己行为负责的人，要注意自己的言行，更要懂得整理自己。刚开始啊，我是怕他念我，所以才装得那么乖。可是越整理之后，发现这样也不错啊。那，除了这些之外，老师还有没有教你些什么别的？教了我很多像是我现在是点心股长，也是数学小老师。美文老师一直鼓励我，其他课成绩也要变更好。因为啊，当了数学小老师，如果其他成绩不太好的话，感觉很丢脸所以我就更努力去读啦。哇，妈妈听了好开心哦！没想到方老师能够把你教得这么好。李敬德，嗨，我加油。妈妈好，我妈妈好。妈，魏家勇是我很好的朋友，我参加演讲比赛的时候，都是他一直鼓励我。没有啦，是因为李敬德很厉害。你妈妈，我跟你说，李敬德在演讲比赛前啊，都非常努力的练习哦。虽然名次还没出来，不过大家都知道他很厉害啊。谢谢你。哪有很厉害啊？名就很厉害，这边害羞。小精灵，就麻烦你送妈妈到校门口哦。好，方老师，我们小精灵就麻烦你喽。应该的，谢谢。好，再见。再见。方老师啊，我想再拜托方老师一下，我们家的梦竹，她的功课您多注意一下。如果她不专心好好的读书，您打电话给我，
我一定严格的教训他。陈先生，你放心，梦竹啊是一个很自动自发的好孩子，你不用担心他的功课，我相信啊他的成绩会不错的，你也就不要给他太大压力了。谢谢老师，那我走了。梦竹，送爸爸去校门口。方老师，魏太太、李太太，不好意思，我一直忙到现在都没有机会跟你们单独聊。方老师，我要谢谢你。我也要谢谢你。你们两位不要这样。方老师，听魏家勇说你买点心给学生吃的事，我想从现在开始就不要老是再破费了。我来找几个家长一起出钱来买点心给学生吃，好吗？这怎么好意思呢？方老师，这是我们做家长的一点点的心意，你千万不要拒绝，好吗？那我就先谢谢两位了。我叫你妈自己才叫出来吗？不会，我不要。赵思明、陈怡君。老师好。你们两个在做什么？没有啊。学校不是有一直告诉同学之间要彼此尊重，男生女生要保持距离。赵思明，你跟老师到办公室，老师有事找你。这些啊是新一期的杂志，待会你帮老师拿回教室的书柜放，可以给同学们传阅。你知道那一天亲师会的时候，你妈妈很关心你的学习状况哦。她还一直交代老师说，将来你长大之后要做会救人的医生。老师比较好奇的是，当医生真的是你自己的目标吗？是啊，老师，我从小就跟我爸妈说，我将来一定要当医生。当医生不但可以救人，还可以像大医王一样帮助没钱的病人。没想到你这么小的年纪就有这样的宏愿，真是不简单。谢老师。可是啊，想当医生是一回事，要考上医学院可不是那么简单哦。老师，我知道，我会努力的。也许你会觉得老师很古板，不过老师还是想要跟你分享。以前啊，我带过一个国中的班级，曾经发生过班上的男学生在跟别班的女同学谈恋爱。这件事后来让老师很自责，因为我没有及时发现，居然让他们做了不应该做的事情，迫使国中毕业之后呢，他必须要去工作养家，而不能朝着他自己原来的目标去努力，这让老师觉得非常遗憾。老师一直认为，国中时期是人生未来目标很重要的一个学习阶段。既然你已经很清楚自己的目标，老师相信你一定会朝着这个目标去努力，对不对？当然，
交朋友啊，也是学习过程中该学的事。可是现阶段，你们应该是要学着懂得如何去尊重异性的朋友，一起在课业上相互勉励，这样才不会辜负父母对你们的期望，知道吗？喂，妈，这个周末你有没有要回来？我打算带你还有爸跟奶奶出去外面走一走。啊，我想应该不会，学校有些学生的事要处理。妈，你怎么啦？你口气听起来好像很烦啊。我今天啊，发现我们班有学生手牵手在谈恋爱。我劝过他们了，但是好像没有用。我是在想，是不是应该打电话给家长，请他们留意？妈，你会不会太紧张一点啊？青少年他们对两性感到好奇，本来就是很正常的。你这样就要跟家长讲，会不会太夸张了？哎，我是担心他们因为好奇做出什么令人遗憾的事情啊。并不是每个孩子都会往错的路走。我觉得你应该要再多观察一下，如果真的有什么大问题的话，再跟父母联络。你现在这样会害孩子被父母骂，这样孩子会对你失去信任的。妈，你记不记得我国中的时候有认识一个叫王建志的男生？那个时候我因为交不到朋友，很寂寞。这个男生他会逗我开心，所以我就把他当作我的好朋友。可是没有想到你那时候反应很激烈，让我很受伤。所以如果你现在反应也这么激烈的话，我觉得这两个孩子会心理受到创伤的。万一他们真的太亲密，每天都腻在一起，我觉得你要找方法让他们自然地融入团体的生活，然后用团体的力量去影响他们。喂，妈，我是不是说错话了？没有，我只是在想你刚才讲的那些话。我知道，我会尽量找方法来处理这件事情。好，那你帮我问候爸爸还有奶奶哦。好，晚安。怎么在楼梯上奔跑呢？老师，演讲比赛的成绩出来了，我拿到第4名。真的吗？这就是你下定决心接受挑战、努力之后所得到的回报。恭喜你哦！老师，这都是你一直鼓励我，我才会有今天的成果。是你自己原本就有这样的潜力，只是你愿不愿意跨出心里的惧怕。如果你不愿意，就算老师给你再多的鼓励也没有用啊。希望经过这次的事情呢，你能够体会到天底下绝对没有做不到的事，只要你肯下定决心，努力朝目标前进，就像师公常说的，做就对了。好好加油哦！谢谢老师，老师这句话我记得了。那我先回教室休息了。好，谢谢老师。
现在反应也这么激烈的话，我觉得这两个孩子会心理受到创伤的。万一他们真的太亲密，每天都腻在一起，我觉得你要找方法让他们自然地融入团体的生活，然后用团体的力量去影响他们。讲别人的，你恶心耶！老师好。老师好。老师，我们没有谈恋爱，我们以后不会这样了。老师，不要告诉我爸妈。老师不是要责怪你们，老师是有事情想请你们帮忙。赵思明，班上的点心快吃完了，你去福利社帮老师买一些要给同学吃的饼干，好吗？来，陈怡俊，你帮老师去教室把大家的英文作业收到办公室给老师，好吗？去啊！老师，这是这个月全班的书香园诗的本，放桌上就行了。魏嘉友，你这个月看了几本书啊？就老师规定的2本啊。一本是规定的10几月刊，另外一本一定就是漫画了。才不是名剧亚森罗平。以你这种程度，大概都只有看注音版的吧？你魏嘉勇，看书啊，受益的人是你。老师不希望你看课外书，是为了老师，知道吗？哦，知道啦。梦竹，同学之间啊，要相互加油，相互打气。你也不要一直泼魏嘉勇冷水啊。哦，对嘛，老师要你口说好话。好嘛，对不起，以后不像你了啦。这样才对嘛。啊，对了，老师有件事情需要你们的帮忙。什么事啊？魏嘉勇，以后下课啊，你就多找赵思明一起去玩。哦。那梦竹，你也多找一些同学跟陈怡君一起研究功课，好不好？哦。可是，老师，最近赵思明跟陈怡君每次都走在一起，很神秘耶，都找不到他。所以老师在想，可能是因为你们大家都忽略他们了，所以他们比较没有办法融入团体生活。你们就帮帮老师，多拉他们参加你们的活动，好吗？哦。他们两个走在一起。走。去哪里呀？老师不是叫我们跟他们一起玩吗？对哦，你不讲我差点忘记了。走，快点。试着拉开他们之间的距离，似乎是现在唯一能做的。希望时间和空间真的可以慢慢冲淡这一切，让他们走出只有2个人的世界，重新融入团体生活，快乐的学习。喂，妈，还没睡啊？还没啊，你呢？还在餐厅忙啊？差不多了，要回去了。想说打个电话给你，看你最近好不好。我也才在想说要打电话跟你说谢谢，结果你就打来了。你要谢我什么啊？之前
我不是说在烦恼班上学生谈恋爱的事吗？我听了你的话，用了一些方法让他们融入团体生活。现在他们的互动啊，已经慢慢冷却下来了。多亏有你提醒我，要不然啊，我一打电话给家长，家长生气了，这2个孩子啊，一定会被父母责骂。妈，我就说是你太大惊小怪了吧。不过我觉得你还是要灌输他们正确的交友观念，我觉得这是很重要的。我知道，谢谢你哦。不用谢我啦，这是方老师懂得用方法。妈，我有一件事情想要跟你商量一下。我有一个朋友，他在澳门投资房地产，他今天跟我说，他要请我帮他们这个案子写售屋文案。我想了一下，觉得偶尔接这种案子其实也不错。一方面可以帮到朋友的忙，另外一方面我也想要试试看自己有没有这样的能力。可是现在餐厅这么忙，你还有时间做这样的案子吗？老实说，餐厅的生意变好之后，我对自己的能力变得比较有自信了。可是那只是完成我对你的承诺，这并不是我最想要做的事情。我在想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想要找一份自己很喜欢、做起来也有成就感的事业。我想要去试试看。你决定就好，妈没有什么意见。不过你不要太累了哦。妈，谢谢你这么支持我。我才要谢谢你呢，谢谢你提醒我，给我意见啊。怎么今天的方老师这么谦虚啊？方老师不是谦虚，方老师啊，是在感谢上天给他一个这么好的女儿。怎么啦？为什么在叹气啊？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说。你看，原来是在烦恼你们班上学生成绩不好啊。这次班上的月考考得不好，而且大家程度不一，也造成我教学上的困扰。每一个班上的班级人数这么多，程度上啊，当然也会有高低的差别啊。可是主要的问题是，大部分的孩子这次月考都考得不好，我不知道该用什么方法让他们愿意自动念书。我一直苦恼啊，不知道怎么样提升全班的成绩。我觉得重点呢，不是在要如何提升同学的成绩，而是要让他们明白，念书啊是为自己，而不是为了家长或是为了老师。所以我们要教育孩子，做好他们学习的本分，也要鼓励他们，每一个人呢都是跟自己赛跑，而不是跟别人哦。可是你这样说，他们会照着去做吗？当然不能只说一次就期望他们要照着做。我们啊，要多用点耐心去沟通。当学生有学习困难的时候呢，我们也要陪他们一起度过，而且要在日常生活里面让他们自己学会自我负责，也要鼓励他们争取荣誉心。所以这个适当跟实质的鼓励都是很必要的。实质的鼓励，你指的是奖品或是奖金吗？以前啊，我会用一些学用品来当做奖品。后来我发现我们班的同学非常的节省，所以我想用奖励金也不错。我就会照每次考试的成绩看他们是不是有进步，然后呢，依照每个人的排名名次来给10元到50元不等的奖励金。那退步的同学呢？有奖励当然也要有惩罚。退步的同学，我就会要求他们放5块钱在班上的钱筒里，
不但可以警惕他们，还可以当做班上的饼干基金哦。方老师，你真的好厉害哦！你怎么想到这么好的方法？我早就应该跟你请教的，你都不知道，这阵子为了这些问题啊，都快要疯了。真是太感恩你了。你不要这么客气啊，在教学上啊，有问题互相帮忙解决，这本来就是应该的啊。老师已经看过这次月考班上的校排成绩了，大部分的同学啊都进步很多，这就表示呢，你们都有在跟自己比赛，老师觉得非常的高兴。不过呢，也有少部分的同学退步了，这些退步的同学记得要检讨一下原因。如果有任何学习上的问题，欢迎来找老师讨论。来，现在叫到名字的同学到台前来。赵思明，要，很不错哦，比上次进步很多，还挤到前20名。来，50元奖励金，下次要更进步哦。夏老师。下一个是李敬德。要。你现在啊，讲话很大声，又很有精神哦。虽然这一次啊，只比上次进步2名，可是有进步就有奖励。来，10元奖励金。谢谢老师。接下来是魏家勇。要。你这次的名次跟上次一样哎，所以没有奖励金哦。啊，可是我虽然名次没有进步，成绩有进步啊。可是我们的游戏规则是要用校排成绩来做依据啊。下次再努力一点哈。下一个是陈梦竹。有。这次退步了哦，尤其是英文跟数学，要再努力一点啊。有什么学习上的问题，都可以来问老师，不要灰心啊。老师。接下来是陈怡君。有。你也有进步，20元奖励。梦竹，明天清空放假，大家都在宿舍收拾行李，你怎么还在这边啊？你到底怎么啦？怎么啦？如果我明天不想回家，可不可以直接去你家？去我家？之前净空放假，你不是都因为想爸妈，所以急着赶回家？这次怎么突然想去我家？你是不是跟家里发生什么事啊？没有啦。哎呦，我们是好朋友哎，有什么事的话，我可以替你想办法啊。你是不是因为考试考不好，所以不想回家？你就跟你爸讲说，你这次有认真念书，只是考差了一点，下次一定考好，说不定你爸就不会骂你啦。你根本就不了解我爸，他是那种以分数来看我没有用功的人，他根本就不会听我解释，考不好他就打。可是，如果你不回家的话，你爸也会来学校找方老师，问你回家了没啊？
该怎么办？对了，你可以去找方老师啊，他是我们的班导师，我相信他一定会有办法的。云是天空的花朵，雨是落下的河，花是大地的女儿，你是我的困惑。云是褪色的烟火，雨是天空在泪流，花是无言的情歌，你是我的沉默。一样的雨，一样的雨，一样的花朵，结不一样的果。一样的你，一样的我，一样的年代，不一样的规则。我知道，我想说。